民进党完全践踏在过去公投期间700多万人的民意，决定要一意孤行的开放日本福岛地区的核灾食品。那基本上我们在野党有几大主张：第一，反黑箱、反丧权、反愚民。黑箱作业，就你到底是何年何月何日派出了谁跟日本的谁去做沟通，然后私相授受，决定出卖台湾人的健康，决定出卖台湾人的利益，要去开放这件事情，有跟国会沟通吗？有跟在野党沟通吗？有跟人民沟通吗？有下乡办过说明会吗？通通都没有。那这就是标准的黑箱作业。第二个，反丧权。那各种的经贸议题，你开放这个我开放这个，可不可以拿来谈？可以。但关键在那到底台湾又换到了什么东西，民进党能够如实的跟大家保证吗？那现在我们确实已经要吃莱猪了，那有加入 CPTPP 吗？也没有啊。那如果这一次还要再拿 CPTPP， 每一次都拿 CPTPP 来当成幌子的话，那民进党就是一个不断造谣跟吹牛的政党。所以我们要求的是，你到底能不能够实际上换到日本对台湾更大的经贸利益或者是好处，或者呢，如果日本真的如此相挺，那么先加入 CPTPP 再谈何时的开放有何不可呢？第三，反愚民，就民进党要改名称，哇，这个何时改福时，透过改名称就可以看得出来，这种偷换概念、混淆是非是标准的，叫掩耳盗铃、做贼心虚。为什么呢？他们就知道何时这个名称不好嘛，所以干嘛？就是来愚弄百姓。所以我们的要求也很简单，没有标示绝不开放。对吧？你一定要标示的清楚，这都是福岛地区的食品，而且你的检验所有的量能、人手跟仪器，通通都要足够，并且必须采取的像是韩国模式。目前民进党都告诉大家啊，什么欧美模式，欧美宽得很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欧美基本上很少吃水产，而且远得很，根本进的也很少，不像跟韩国在台湾都在日本进。日本附近地区，我们的食用产品习惯是非常类似的。那最后一个呢，是什么？没有道歉就强力谴责。因为在过去2015跟2016年的时候，马政府时期也有严拟要开放，因为我们毕竟是一个讲科学的嘛，所以东西有没有辐射或辐射的剂量是多少，是科学依据。很多食品都有辐射，盐啊、香蕉都有。但当时民进党干嘛？就把所有辐射东西都妖魔化，都说哎呀，这个就叫卫福，不是卫毒，不毒害人民。好，那么请问现在如果要开放的话，当时的这些民进党的立法委员这些人要不要通通的道歉跟谢罪呢？毕竟你们把所有辐射把这些东西通通都妖魔化，所以强调我们是层层递进，层层把关，为人民争取权益。